游戏王卡图故事之救援 S 队，不惧一切展开救援行动，拉响警报，疏散周围群众，第一时间控制火势蔓延，无畏逆行，全力扑灭火种。他们是隶属于城市的紧急灾害管理局下属的特种部队救援 S 队，全体成员都是经过数年的超残酷训练，在心理、技能、身体上都得到锻炼，并通过严格考试的超级精英。他们为了守护城市和百姓的和平，将根据对灾害用系统救援 S 队总部和市街活动用单位消防栓的正确指示，全天候24小时不分昼夜的进行战斗。他们通过连接现场终端机器消防栓来了解现场情况，并派遣标准型超海装脉冲灭火员及强化防护超海装双脉冲炮灭火员抵达现场扑灭火情，由空中机动用超海装空中起吊员及空中特化型机空中灭火机于区域上空开展救援行动。若灾情仍无法得到有效控制，则会继续加派量产型泛用机消防战车人和陆上特化型机涡轮湍流消防战车进行支援。而目前集火灾防控与救援应急于一体的新型机器火灾防控者也已研发成功并正式投入使用，相信我们很快便能在后续的救援工作中见识到这位新朋友卓越的表现。愿世界和平。